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又到福起來的時間咯。在昨天的火車頭有記下嘅羅松區，喺地方上重要的記憶。喺近年來呢，喺屏東縣政府的主導之下，也記下嘅羅松區啊，聽講有新的風貌哦。到底也記嘅羅松區有兩版地方的故事，又有兩版新的規劃呢？今日我哋就來邀請到經營的團隊蔡玉明總監，好好來同大家紹介一下咯。馬上來歡迎我哋總監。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鄭玉明，我現在是11多媒體，我們負責竹田頓悟驛的營運團隊總監。哦，歡迎總監來到我們節目底部。你首先來強調一下我們的總監啦，吼，就一個竹田頓悟驛，我們竹田的頓悟驛，它近郊呢，那到底有幾個地方是屬於這個頓悟驛的範圍啊？我們先來講一下竹田頓悟驛這個名稱的由來。好，事實上在1919年的時候，也就是還在日據時代的時候，竹田這個地方它本來就有一個車站。那為什麼要叫頓悟呢？頓悟其實在客家話裡面來講，它就是囤積貨物啊，囤積東西的地方。那因為再加上它有一個車站，好，那車站在日文就叫做驛。好，一個馬字旁的驛，所以呢，頓悟驛就是說這個地方就是集中所有的六堆的這些啊，不管是穀物也好啦，其他的農作物也好啦，然後再透過火車運輸到全國各地的一個地方，所以叫做頓悟驛。那因為又在竹田，所以才叫做竹田頓悟驛。原來安呢，總監，自家以前在聽人來經營之前，你有來過竹田，也給火車頭看過嗎？之前有來過嗎？坦白說，其實在我們還沒有決定要進來經營之前，我是沒有來過竹田的。那但是我們是在11多媒體是在2022年，也就是說在疫情期間，那時候屏東縣政府他們有提出說，他們有想要說未來要找這個地區的營運的廠商。那我相信那時候有很多的廠商對我來敞開過。那時候我也是跟着我們11多媒體的黃董事長跟林總經理，我們就直接下來看過現場。那坦白說，我第一天到現場的時候，我其實是有點吃驚的，因為第一個疫情期間嘛，所以人很少，客人很少，幾乎沒有什麼人啊。那我們到的時候又是比較下午傍晚的時候，那除了一個有歷史建物感的這個木造車站，那原來的這個倉庫區，那時候原來有一個李秀雲攝影紀念館，那他那時候已經搬遷走了，那整個倉庫看起來是比較荒廢的，那周邊的環境也是雜草叢生，都沒有整理。那時候我心裡就在想說，我們真的要過來這邊做這個地方的改造跟營運嗎？然後可是我又覺得啊，這個木造車站好漂亮，真的非常非常具有歷史感。它旁邊還有日據時代留下來的那個澡堂，好，還有水井，你會覺得其實慢慢走在這個地方，你會深深感受到它有一股說不出來的懷舊感跟歷史感的味道。那後來我們回去了以後，我們就開始做了很多的研究，包括我們去找了很多的數據，因為當然畢竟你是營運團隊，你一定要先確認我們以後進來這裡要活得下來。好，所以那時候我們就找了很多的數據去 survey 以後，發現竹田其實如果說你撇除到例行的從竹田車站的通勤的人，他一年的純觀光遊客應該可以達到6萬多人。按多哦。它的計算方式其實我們也是很科學的啊。我們是先拿疫情發生期之前，還有疫情發生之後。那時候呢，疫情我們通常會用火車進出的，一定都是當地的居民。那我們以疫情前跟疫情後，以火車進出的人數去扣掉疫情之間火車進出的人數，那很清楚，這一定是外來的觀光客或遊客。那這樣的數據再加上我們再大概計算了一下，可能自己開車來的啦，或騎車來的，好，甚至於騎單車來的，這樣算出來，大概一年就差不多6萬多人的，純觀光客。那再加上說，我們還有問了很多當地我们一些在經營很久的一些朋友，他們告訴我們是說，其實竹田是一個非常棒的地方，尤其是它又是被國際認證的慢城，在這邊就是很悠閒，然後大家是慢慢的，很自在。
可是呢，最可惜的是說，這邊其實很缺乏一些配套的旅遊相關的服務的設施，比如說住宿的床位數不夠，好，那其實住宿床位不夠，不僅只是在竹田，包括像附近不管是萬巒啦、內埔啦，哈，或者潮州，其實這邊周邊的其實整個六堆地區的住宿資源是不太夠的。比如說我們看到傍晚會有遊覽車來，那遊覽車來了以後，他就是下了車，拍個照，然後跑去台鐵的車站上個廁所就走了，他們沒有辦法把人留下來住一晚。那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吃東西的資源也不太夠。好，那在竹田義園，原來他們叫竹田義園，好，那時候竹田車站一出來就是一個大和頓悟所他們的這個一個咖啡廳，但它只有輕食跟咖啡。那如果說有些客人他們想要好好的在這邊用個餐，可能就不是很方便。所以那時候我們這樣子考慮下來，再去計算過，我們覺得其實這個地方，如果說我們可以滿足一般如果外來人在這邊所需要的一些餐飲或者是住宿的服務的話，其實是可以把竹田這個整個地區整個經濟或者觀光的發展再往上面帶動一層的。談好了嘅。總講，我們對一個竹田吞武一吼，在運營之前，我們做了過多的研究，做到很詳細的，連市場調查也記好了。你發相信我們對一個規劃同運營吼，一定會有個想法嘛。那可以同我們觀眾朋友了解一下，我們具體來講，對一個竹田吞武一未來來講，你們怎麼去規劃？像有可能會有住宿的啦，會有室內空間，這整個空間的設計同動線的遊覽的一些規劃，到底又做了哪些？我們其實當初後來在提案的時候，我們是希望把竹田頓悟驛，我們會變成是一個類似竹田大客廳的概念。也就是說，今天客人他所有的外來人，他今天不管是從坐火車來，或者是開車來，他今天首先一定是先到竹田車站，先看到這個木造的。我們的日式的這個木造車站，那我們希望把這邊做成一個客廳，就是我們歡迎所有外來做客的人先來這邊停留一下，就像我們家裡的客廳一樣，我們希望客人來我們家裡的做客，然後在客廳坐一坐，了解一下我們這裡的狀況。那我們從這裡呢，再告訴客人說，你在竹田這邊你可以怎麼玩，你可以怎麼吃，然後你應該怎麼樣享受這裡的氛圍，這裡。農村上面我們可以做怎麼樣的體驗？小旅行我們可以做怎麼樣的體驗？我們當初是用這樣子的一個概念去做的。那當然就剛剛提到的，就是說我們發現旅宿的資源不足，所以我們後來就是希望說，我們這邊會有一個至少40個床位的青年旅宿。好，那所以後來我們在2號倉庫，我們也就提議說，我們要希望做一個青年旅宿，而且要有40個床位。那另外呢，當然還是會有人希望說它是自己獨立的，類似像套間，所以我們又把那個原來的那個舊站長室，好，那也是重新希望規劃做成一個比較純日式，然後很有懷舊風，然後榻榻米像日本溫泉旅館的那種的一個獨棟的別墅，而且它還有自己的庭院。我們裡面還放了那個秋千搖椅哦，所以其實下午、傍晚或早上的時候，在那邊是很舒服的。好，那至於說像一般客人如果他不住宿，進入到1號倉庫，我們就是比照這個大客廳的概念，我們的確在那邊放了1座沙發，放了2座沙發，我們就希望大家來做客。好，你在這邊可以坐下來，然後呢，你在這邊喝個咖啡啊，我們也有當地特色的小農咖啡，好，或者是輕食。那你可以在這邊喝個咖啡，坐在沙發上，然後看看書啊，或者是發發呆，我都很好。能有哪個方式，有什麼辦法是吸引到遊客說，既然不影響整個視覺的空間的一個要有一致感，又不會太突兀，又可以把銀行想都走到你們那邊去，你們有做什麼特別的規劃也講設計嗎？其實，在硬體的設計上面來講的話，那時候我們當初也是有提了一些我們的想法跟建議給屏東縣政府這邊參考。所以我們也不希望說這個建築，尤其是在倉庫的改裝上面顯得太突兀。那後來縣政府這邊也找了一個非常厲害的建築師事務所，三平建築師事務所，他們的設計我覺
覺得其實是非常融入當地的整個周邊的氛圍跟色調。第一個倉庫它外觀的顏色是很沉穩而且低調的。那另外呢，像在整個倉庫的周邊，它其實因應六堆的這樣的一個元素，它做了一個響應六堆的一個戶外平台延伸出來，所以讓大家知道說，這個倉庫其實就是六堆的倉庫，就是尤其我們這邊又是頓悟就是這裡就是集合所有我們六堆客家莊所有相關商品的東西。那同樣的，我們在我們的1號倉庫裡面，我們也希望引進我們所有在地的品牌的各種小農也好，或者是釀醬也好，或者是可可之類的，所有的在地的特產品都可以進來我們這邊。哇，觀眾朋友，糖豆鴉片還有沒有想要夾落去，我們竹田豚母椅落去看一下呢？莫走開哦，等一下還有更多的小雞哦。竹田火車頭基的老廠區更加重新規劃之後，變做竹田豚母椅。相信在一個經營團隊的經營之下，有新的風貌、新的故事在底背。不過，睇下之前，咱的經營團隊有遇到乜嘅困難呢？請教一下總監咯。總監，你能在規劃有作為安好的想法之後啊，你能正式運營之前，你能有遇到乜嘅困難？也有地方上的團隊啦，地方上的人士有給你們什麼樣子的幫助嗎？其實，在正式運營之前，我們的確是碰到了很多的問題跟狀況。那當然，最主要的就是第一個是當然是來自於工程啦，哈，因為工程的時程就是一直有很多的變數在，所以其實距離我們原來預期要開幕的時間，其實已經是隔了蠻久的。那等到確認都拿到使照，然後要開幕，其實中間籌備期就變得忽然非常緊。時間變得非常短。那我們這一點其實真的非常感謝客委會，還有屏東縣政府，以及連屏東我們竹田鄉公所都給了我們很多很多的幫助。好，尤其是這樣在開幕當天，不管是關於像交通周圍的這些協助啦，或者是說關於人力的資源啦，都給了我們很多的幫忙，這點是我們非常非常感謝的。那以前我也畢竟係講地方上按重要的路基呢，這個非常重要的記憶點，大家一定會想象支持一下。頭到堂東總監你講的，我們開幕當時有乜嘅俾人印象過什麼事情？還係講能有作為乜嘅規劃嗎？其實我們是在3月21號當天開幕的。那我們這次的開幕又跟以往的一般的開幕不太一樣。那我們的開幕是在傍晚的時候剪彩。那我記得那天像我們客委會的古主委都有來，然後屏東縣的周縣長，還有很多的長官們都來了。那大家來幫我們一起慶賀，然後剪彩。我們必須說，在開幕當天，我們也是同時在我們的1號倉庫裡面，我們開幕了一個非常特殊的沉浸展，剛好在今年有做這個維也納美景宮百花名畫展，那也是在3月20號才剛結束。那我之前呢就特別請我們台北協力把這樣的資源帶到竹田來，然後呢我們把這個平面的維也納美景宮的畫，我們做成立體的，因為它裡面都是很多的花，我們把這些花呢做成大幅的，而且是直接長出來的，所以人站在這個每一幅畫前面，就好像你是畫中的人物一樣。然後我們還做了很多很可愛的手板，還有很大的畫框，那裡面大概放了5幅的主要的畫，然後非常非常受歡迎，而且拍照起來非常漂亮。那對於很多的目前的客人到竹田頓悟椅來講的話，大概會有幾個很主要拍照打卡的地方。第一個當然是我們原來的木造車站，這個一定是必拍不可。好，那第二個呢，進到1號倉庫裡面來呢，就是剛剛講的這個名畫展，我們有很多沉浸式的這種體驗的
拍照打卡點。好，那再來的話呢，其實在我們的剛剛講的6堆的戶外平台，它其實也是在傍晚的時候拍照起來是很漂亮的。那如果是以針對住宿的旅客來講的話，在我們的2號倉庫也是靠近火車鐵軌這一邊的哈，我們有大片的落地窗，然後我們做了一整排的那個長桌跟高腳椅，好，那很像星巴克的那種感覺。你知道，在傍晚的时分，你坐在那個高腳椅吧台上面，然後你看着窗外，然後火車呼嘯而過，然後你那個傍晚的陽光灑進來你的窗外，然後灑在你的桌面上，那個拍起来也很好看，而且跟真的感覺現場的氣氛就是非常的悠閒。通中间安尼設計，真是感覺到這種氛圍啦，吼，這種人講的現在流行講的很chill的一個氛圍。很chill。坐下台個啊，看到那火車經過，啊，是一邊咖啡，是一個涼的也好，哦，真是大蠻好呢。啊，不過中間我繼續想來強調一下，條到有強調係講，咱的廠區底部更加還有一個展覽嘛，吼，那個展覽還一段時間就會去做一些更替輪動的嘛。會的。我們其實，既然是竹田大客廳的概念，然後我們又把這個1號倉庫這邊1樓定位為多功能展演空間，所以像這樣子類似的展覽，我們會持續的做更換。到接近暑假的時候呢，因為今年11多媒體暑假，我們得到了木下的那邊的授權，所以我們會做木下展在南國美，好，所以我同樣的也會把這樣的資源拉到我們竹田來。哇，談紅的規模簡單呢，因為另外講，其實要跟藝文的空間來講，大家都非常的期待啦這件事情。那有時間大家會想講啊，我們來到鴉片可能都會看客家的，啊，有的人又講啊，明白來到客莊哦，看到都全部都純粹係客家，也有失敗，感覺說有點疲乏，有的有上的來講嘛，所以我們的輪替來講，還是一種交錯的主題，有世界各種美術的，也有拆貼文化，其實一段時間就會去變換，不會說單一不變。不會的，我們其實既然是多功能展演廳，它本來就是一個可以隨時去做一些彈性運用的空間嘛。國際性的我們可以帶到竹田來，那我們也可以把我們6堆的客家文化的東西，好，或者是一些文化體驗的手作課程啦。或者是說，像當地有一些很棒的陶藝的一些展示啦，或美術的一些相關的展示，都可以在這個地方做呈現。就是講，更加可以對竹田看到世界，也可以本世界看到我們竹田。對，我們希望它就是一個交流的平台。談紅的真是大忙讚呢。啊，除了安呢，頭頭也有講到吼，迄個地方就是住宿的地方，那真是怪有興趣。冇看過吼，談過講有安呢。奇妙，我們竹田拆梯舊的一個懷舊的風情，加上更加新的住宿體驗，可以將總監再繼續來紹介一下我們住宿區的一些實際的特色，好嗎？好，其實我們的住宿區我真的很喜歡，就是它真的很特殊啊。我先來介紹我們青旅的那40個床位的空間，我們稱之為2號倉庫。好，在2號倉庫你進來以後呢，我們呼應這個鐵路車站，所以我們分為2個大房間，那就稱為第一月台跟第2月台。然後呢，第1月台有18個床位，第2月台有22個床位，所以一共就是40個床位，剛好一部遊覽車可以住得下。好，那除了叫第1月台跟第2月台以外呢，我們在每個床位上下鋪，我們做的那個鋪位牌，我們就是完全比照那個火車上面的那個座位牌，有沒有鐵牌那種小小的？對，小小的，然後是那種上下，然後1A 1B 2A 2B，我們就是完全用這樣的方式去做，就是你會覺得說，哎，我就是在一個火車站。好，那我們在青年旅宿的床位，每一個床位也很舒服。它完全是有點類似像那種日式的，然後是木做的那種的。隔位鋪位，所以你會有一點日式的味道在裡面。
好，然後呢，每個床位裡面床頭都有屬於自己的床頭燈，然後有 USB 的充電，一般的插座的充電，然後衣架什麼都有。好，那每個下面還有可以放到20寸行李箱的小空間。對，那然後在第二，因為我們那時候我們是希望是男女分開的，所以才分為2個大房間。那像第2月台原則上我們是先給女生為優先，所以第2月台的女生的衛浴啊，包括洗手間跟淋浴間都設在第2月台的空間裡面。就很有隱私性，好，更安全，对，很安全。然後包括像無障礙的那個衛浴空間都有，所以其實以一般的青旅來講的話，我認為我們這邊的青旅的水準是很好的。那你談話呢不算是說，不是簡陋哦，是簡單，但是有很該有的都有的。对，該有的都有，然後包括像公共區域，我們剛剛在講到那個長吧台的那個高腳椅，好，坐在那邊就很舒服。然後後面呢，包括像一般的，我們提供一些小點心啦、備品啦，然後微波爐啦、冰箱啊、飲水機這些通通都有的。談話你真是規劃一定的用心，甚至於講連那個獨立的那個 villa 給頭頭講的戰場室，連榻榻米都要求是要在地的，不是從國外進口的。不是的，我們另外我們剛剛講到就是獨棟的住宿的那個站長室，好，我們就是叫站長室，我們也還貼了一個就跟像台鐵一樣的那個牌子，月台牌一樣哦，就站長室。然後呢，一進去它就一個很漂亮造型的圍牆，然後它有隱私性，但是又不會完全隔離，好。然後你有一個自己專屬的門，推開進去就看到自己的院子，而且還蠻大的。然後裡面呢有一個很舒適的那個搖椅的秋千，然後步上樓梯就是整棟獨棟的木屋。好，那你打開裡面就是全部都是榻榻米，就像我們在日本去住溫泉旅館的那樣子。对，那當初呢，這些榻榻米我們也找了很久。我們去找到，因為其實台灣主要的藺草的一些做榻榻米的師傅、老師傅跟工廠都在台中那邊，所以我們在台中附近的那些廠商，我們找了很久。那最後我們找到這一家呢，就是因為我們要顧及到，畢竟我們這邊在鄉下，然後比較擔心是所謂的長蟲啦、潮濕啦，哈，我們除了要維持，也要有好，除了藺草的品質要好以外，我們還要顧及到以後的維護，要能夠比較容易處理這樣子，所以我們也是找了好久才找到現在鋪的榻榻米。那你一進去，那個空間就會聞到很香很香的藺草的味道。很這個呢。以前很細的時間都記憶一種阿公阿婆給人用的哈，還真那種味道我都還記憶猶新，真的有機會行面去一定要好好的感受一下了。對，觀眾朋友，談到鴉片，真是感覺到有一年可以前面的時間，去俺哋竹田屯尾好好吃一安步來說，上看下先呢。不過除了吃之外，吃的東西也怪重要啊，怎麼？休息一下，等一下哦，還同大家說個竹田屯尾到底還有那條好吃好料的喲。歡迎回到我們福氣來的節目直播。前面啊，談中間安尼說個，真是他們剛剛給人重新規劃的一個住宿的空間啊，他們相應呢，真是談到的馬上我別的竹田這片區哦。不過除了安尼相應的住宿空間之外，吃的東西也怪重要啊。總之，頭到安尼談分享吼，遐個空間已經怪相應的。能吃的呢，前面時間又談到分享講，開幕的時候作為一個沉浸式的伴奏，一個沉浸式的伴奏同能更加規劃的吃的規劃有相同嗎？我們在台北也有一個場域的營運，就是在三重的空軍一村。那每一年年底呢，我們都跟王偉忠王導演這邊會有合作一個叫一村喜事的沉浸式的辦桌。那只是它的主題是在於眷村嫁女兒。那時候呢，就是我們在想到說，既然這裡是客家莊，那我們也希望在開幕的時候，我們也要做一個屬於客家莊的客家版的沉浸式辦桌。是這樣子來的。那時候我就想說，
那我要以什麼故事呢？好，我就想到說，我們來做滿月酒吧。好，那我們就是設定了有一家人，然後呢，小孫子要滿月了。然後他們要請大家，我們所有的親朋好友來這裡呢，一起來吃這個滿月酒。好，那用客家祈福宴的方式，然後完全遵循這個原來的一些程序跟古禮。好，那來做這樣子一個沉浸式的飯桌。那所有當天來吃飯的這些客人，我們那天一共是20桌。哇！好，那所有來吃飯的客人呢，就是這個台上他們的客人，他們的親朋好友。好，那大家一起感受到這家人他们家的開心，他們家的擔憂，他們家人之間的感情衝突，就是你完全融入到這家人的感情，然後跟他們一起吃飯桌的感覺，就非常好玩。那我印象很深刻是說，像那一天後來啊，就是有客人就來跟我說，好，有一個客人是說，他當天有點被感動到，他被感動到的原因是因為我們是做真正的祈福宴的儀式，所以一開始會需要祭天。好，那當他看到這家人在祭天的時候，他自己都站起來，他都覺得說，他忽然被這種客家人傳統的敬天敬地的這種精神給感動到了。那還有一個客人，他本身也是客家人，然後他就說，他第一次知道說，原來客家人的滿月酒頭一道是吃湯圓。他之前還不知道，他說他是客家人，他自己都不知道，他覺得好新奇哦。那我們其實那天像後來包括像這些像古竹偉啦，然後還有像周縣長，然後跟着我們的演員一起到一桌一桌敬酒，那個感覺就真的大家在一起吃一家人的滿月酒，就完全沉浸式的體驗。而且其實不只是氛圍很好，我們那天吃的也很好。我特別找了，就是也是我們客家主廚，是米其林冠軍主廚陳永孝師傅。他本身幫我們特別設計當天所有的菜單。好，所以那天真的是吃到大家就是賓主盡歡，然後大家吃得很開心，然後看得也很滿意這樣子。所以講，一個規劃嘅開幕嘅時節咧，一個伴奏，一個體驗來講，它是一個結合戲劇、戲劇同示範，唔係單講講影像示範，你是還可以做體驗講嘅戲劇裡邊嘅情節啦，嗰種感覺嘅嘛。那按你嘅伴奏，未來來講，係唔係有機會可以變作是一個體驗式的發通，本其他的民眾可以體驗到的？我們其實在這一次的祈福宴，我們本來就有開放10桌，讓一般的民眾預定的。那就是因為真的座位有限，其實我們才剛開放不到半天的時間就被秒殺了。那未來有沒有機會將一個規模再可能縮小一點點，讓它變成是說一般的民眾在未來的日常有預約等等，如果也可以體驗這樣子。因為畢竟還要結合劇團的演出，然後其實像這樣子的沉浸式的劇場是很難做的，因為你要第一個劇團要排練嘛，好，然後你要先想好劇情，然後你還要配合師傅上菜的時間，不能夠說今天都演完了，菜才上到一半吶。好，所以這個，然後再加上我們還有後勤的部分，比如說你的燈光啦，你的音樂啦，因為他們是歌舞，所以就是有很多的東西要同時搭配，所以這個整個統籌是一個很專業的事情。是哦，哇，按摩菜，不過沒有辦法親身體驗到一個沉浸式的伴奏，但係佢底部試的菜單應該我們平時睇嘅可以試得到類似的吧？是，就是當然這個我們也許沒有辦法完整的體驗到整個祈福宴的過程，但是其實現在我們竹田頓悟意的現場的餐廳我們會推出很多的套餐，其實很多的套餐的設計就是延伸至祈福宴的，而且都是以我們客家莊，還有我們屏東在地食材為元素的。那我們是以日式套餐的方式，日式定食的方式來做呈現。那第一個會顧及到，就是因為其實來這邊的客人，他有可能他時間很趕，你在那等他一桌一桌慢慢炒，一個菜一個菜，他可能也來不及，所以用套餐的方式，第一個他可能
也比較符合現代人使用的習慣啊。然後第二個就是，當然在時間效應上面，我們也擔心說人多的時候，我們才可以盡速的服務到每一個客人。你可以請總監再同大家說一下，你要給定時的菜單裡面有哪一些是比較特色性的一些菜肴或者是料理呢？像比如說好了，我們在豬肉的選擇上面譬如說我們會有客家風肉，這個是很經典道地的。那像風肉來講的話，我們一定是選用屏東在地的黑豬肉，黑豬肉是比較貴的，但是相對它品質好。好，那另外呢，像花生豆腐也是不可以缺的甜點。你可能在別的地方吃的甜點是什麼提拉米蘇啦這種西式的，但是你在我們這邊吃到的甜點是客家豆腐、花生豆腐它就會格外與眾不同。那像在飲品的部分呢，我個人非常推薦就是我們那邊的小農咖啡，尤其是小農檸檬咖啡。因為竹田是檸檬盛產的一個地方。對，本來就是竹田就是盛產檸檬的。然後呢，我們這邊的小農咖啡不但是用了我們那個竹田在地的檸檬，而且我们连咖啡豆也是用屏東在地的咖啡豆，然後淺焙，所以喝起来真的非常的爽口。因為現在天氣好熱哦，還才3、4月，天氣已经熱得不得了了。那下午進來倉庫吹個冷氣，點一杯小農檸檬咖啡，真的一定的好，非常好。好，然後呢，我其實還很推薦是，其實我們既然是在車站嘛，我們就推了鐵道便當。我們很希望未來可以把竹田鐵道便當做成台灣另一個非常典型的鐵路便當。如同台鐵排骨便當共用變成另外一個特色的。對，比如說我那時候就在想我們的餐廳，你看，比如說像東部有吃上便當，中部有阿里山奮起湖便當，那為什麼南部好像沒有一個具代表性的便當？那既然我們在竹田了，又是在車站了，我應該要做一個竹田便當。那我的便當又不希望說跟其他的鐵道便當一樣，都是什麼排骨飯啊什麼之類的。我們比較想做的是冷便當，真正像日本的鐵道便當，大家如果去日本玩一定都知道，日本的便當有沒有？他們都是冷便當，然後是很漂亮的，擺得很漂亮、很可愛的。那我們現在有在推這個我們的鐵道便當，當然現在出版還不是非常的完善，我們會逐步的再去做改版、再改版。但是我覺得目前的東西有一個特色是，我們也是運用了很多在地跟客家元素，比如說客家人的板。我們在這個便當裡面把那個板做得很漂亮，然後做成福袋。那像在因為是冷便當，所以我們要考慮到保溫跟食安的問題。我們不希望說因為你是冷便當了嘛，所以我們很多的食材就不會用什麼炸的啊、炒的啊，或滷的，因為滷的像你風肉，你放冷了那就很不好吃，又有給湯汁湯水水的部分。對，所以我們反而是選用那種櫻桃鴨的鴨胸，然後用燻烤的方式，或者用蒸的東西。所以这樣子的便當，第一個他吃冷便當也不會難吃，然後又有客家的特色，還可以保持到一定的品質。哇，糖豆鴨家更想去了，就為了去吃東西，糖豆都幾好吃。哇，安尼的話，其實你看哦，可能可以拿頓也去講講的便當，行啊提也去講講的竹田屯武一直杯去拍照去打卡。當蠻好呢。但係講除了安呢，我覺得是不是還少了什麼東西？有些擺可惜，就是講，人家假使講可以拿頓也個便當出去附近老了的話也幾好啊。是不是屯武一片能有加下某個相關的單位啦，也還是有規劃說相關的遊程呢？有的，我們其實現在已經在推出兩種套裝行程，一種就是住宿加下午茶，一種就是住宿加小旅行，那下午茶當然就是在我們的餐廳這邊可以享用下午茶。那下午茶套餐包括有飲品嘛，咖啡茶，還有那個烤布蕾，然後還有那個三明治。好，那小旅行的部分呢，我們也是跟當地的基金會合作，還有很多的導覽老師。是，那大概整個遊程大概3到4個小時。
然後呢，就是除了帶你去先去造訪我們竹田當地比較著名的文化景點之外，那接下去呢會帶你去做手作的體驗，去體驗客家的植物染。好，那做好的成品就可以帶回家當紀念品，然後我覺得這個行程是非常適合，就是親子家庭大人帶小朋友來一起玩，這個是非常合適的。如台年設置都可以共同來大家搞，有暗號的地方可以，喺暗部有合適的東西可以是，哇，拄好，阿姨咧拜六禮拜都規日的都睇下福圈老了，安尼規好呢，唔係講你要有資訊，我們要去哪裡知道這樣子的資訊去報名啊？我們非常希望大家可以追蹤我們的臉書，我們有粉絲專頁，就叫做竹田頓悟藝。好，那大家可以來追蹤我們的臉書粉絲專頁。那因為官網現在還沒有完全建置好，所以呢，所有的訂房我們都只要私訊我們，好，我們後面的後台小編會馬上熱情的為大家服務。總共講啦吼，我去個了的時間有冇個想要第一打上我們竹田頓悟藝，搜尋掃描前下旅遊的啦哦。是。哇，觀眾朋友，聽到要講夾司機的天龍打開來拿上來，馬上掃描落去前面下，我們夾落去竹田頓悟藝聊聊一下咯。今日真是感謝總監帶來按有用又按好高按好料的個消息同故事呢，多謝你哦。多謝，歡迎大家到竹田玩，將來聊。好喲，夾田頓先生來運動一下吧。希望我哋福起來節目嘅鄉親好朋友，記得點讚訂閱客家電視台頻道，順勢聽數分享出去哦。